们这一次啊，就是塑造家，它其实有一个修复的功能。当我们在外面很劳累，回到家里的时候，其实就是需要一个很舒服的地方来涵养我们的灵魂跟滋养我们的能量。所以我觉得家有蛮重要的地方是，它不会只是装饰的很好看、很硬，这样它其实就是一个很舒服、很慵懒、休息的地方。他其实就是工作时间很长，所以他需要一个地方，就是完全来放松他的精神。我们就是在很多的地方，我们会让他很悠闲，像沙发啊，我们就是给他有跨脚的地方啊，然后种了很多的植物。其实植物啊，我觉得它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因为它其实是一个生命。然后我自己本身也很喜欢种植物，所以我常常会把植物融入在客人的就是生活里。其实它不用太需要照顾，可是当你每天跟它相处的时候，你会发现它其实在长大，那种感觉很不一样。那其实，在某一些空间呢，我们放一盆绿色的植物，它不会占掉你太大的空间。可是当你看到绿色的植物在蓬勃生长的时候，其实你的心情都是喜悦的。然后他也有一些收集国外的东西，以旅游作为他能量再次出发的一个起点。因为他喜欢在旅游的过程中收集古物，就是那个东西，它看起来其实是被很多人用过，然后里面有很多的故事，所以他在收集的时候，其实也会问店家这有一些什么样的故事这样子。我们挑的家具啊，就是属于比较古朴风味的，它其实没有上保护期，所以也少了那种比较匠气、比较油油亮亮的感觉。对，所以在保养上虽然会比较需要去特别的保养，但是它所呈现出来的那种历史的风味跟古朴，跟他收集的古物其实是相呼应的，像置身在一个他自己的博物馆里面。它原本是没有阳台的，原本全部都是室内，因为台北是寸土寸金嘛。那我觉得，既然它这个要有休息、修复的动作，我觉得其实就是我帮它做一个很大的阳台。那它不是拿来晒衣服的，它其实就是很像一个半户外空间。我们就是帮它铺了草皮呀，帮它种上植物，所以让它就是坐在这个地方，它就可以看到有户外的感觉，所以它也不用特别去公园，它在家里就有一个自己的小小的森林。室内的话，我们其实也放了蛮多适合在室内的植物。其实植物的话，在装修完，它们其实是有去甲醛的功能，像虎尾兰啊，现在最流行的空气凤梨也可以，就是它都不用特别去照顾它，可是它就会有很多的森林系的感觉。所以，其实，在屋内的部分，我们帮它放的是比较好照顾的。常常会有客人问我们说，那家具会不会长虫啊、白蚁？我常常会跟他们说，在湿度上出了问题，虫才会进入到这个空间。所以其实只要我们的湿度保持好，其实就不会有长白蚁啊，或者是那些虫的问题。那所以如果真的植物怎么了，或者是说家具怎么了，其实某方面也是警惕我们，其实这个环境是否也不是太适合我们居住。对，就要去稍微修整一下，除湿剂啊，或者是做一些其他的保养的动作。因为屋主啊，他说他其实睡觉的地方他可以小一点，因为进去就是睡觉，闭起眼睛。休闲的空间的部分，我们都尽量把它放大。像厨房啊，我们就是让他朋友来的时候，可以围在这个吧台区聊天、吃东西。像浴室，在台北市来说，它的浴室算偏大一些，让他就是可以好好的泡澡，好好的上厕所，好好的就是融入他的休闲的生活这样子。设计这种东西啊，其实真的要贴近屋主，还有他的生活习惯。所以其实我们在跟屋主的沟通过程当中，会去了解他真正在意的是什么，是休闲吗？还是漂亮？还是什么？每个人要的东西不一样。当你设计到他需要的东西，他在这个家他才能放松。那我自己觉得家更重要的是，如果我在这个空间，他可以休息，那他可以再出发，可以再好好的工作，好好他的下一天。我觉得这个反而是更重要的。所以其实我们在设计上会尽量贴近屋主的需求，然后让他在放松的那一个区块，我们会用一些香氛或是用一些灯光去调整他最适合、最舒服的状态。